天惊喜宣布已经再婚的喜讯。他5月16日晒出夫妻同框甜蜜合照，开心发文写下：今天如此美好，他是我的爱人，新店城大少，有责任感，有肩膀的那个男人。最后还放闪表示自己不只是认爱，还认定对方了。28日他则在结婚12天后在脸书分享新婚人气的生活近况。他发文表示完了 BBQ 了，中午自告奋勇要煮午餐，后来打开冰箱，我真的不知道该从何下手，于是只好默默关起冰箱门，打算叫外卖解决夫妻俩的午餐。不过还好老公很好搞定，笑说基本上都是对方在处理这些事。他还笑说人气不好当，有课程能上吗？直呼过去自己只会工作赚钱，只会到处旅行玩乐，现在真的要砍掉重练啦。Bye.